尊敬的诸位长辈、诸位朋友，大家下午好。今天这个天气比较凉爽下来，所以大家要多加件衣服，不要着凉了，感冒了。因为身有伤，贻亲忧；德有伤，贻亲羞。其实从这句经文呢，我们可以感受得到，我们的身体呀，我们的德行啊，不单是自己的，也是啊我们父母的，也是我们孩子的、家人的，也是啊所有关心我们人的。因为当我们身体不好了，除了自己难受以外，可能父母啊比我们还要着急，亲人呢、比我们还要难受。真正呢孝顺父母、爱护自己的家人，一定呢会谨慎的爱惜自己的身体，更重要的要爱惜自己的德行。我们有了好的德行，那父母感到光荣，而且呢自己的孩子，甚至于啊后代的子孙，都会引以为荣，都会效法学习。所以有一句格言提到，善为玉宝一生用，心作良田百世根。你看我们这个心呢，就好像一亩田地一样，我们用善心去耕耘它，之后呢世代子孙呢以我们为榜样来效法。我们常举到的很多圣贤人的后代，他们时时都觉得呢不能给他的祖宗啊丢脸，要引以为这个效法的对象。像我们桃园县副县长，他是范文正公的后代，所以当我们在平镇高中的课程，副县长一上台第一句话呢是我是范文正公的后代，光是听到他称呼自己的祖宗啊，就可以感受到他内心那一份崇敬的态度。接着第二句呢是我没有给祖宗丢脸，那你看祖宗的德行啊，让他们一辈子都如此的战兢惕力，不敢以身啊侮辱了祖宗。那我们希不希望我们以后的子孙呢，想到我们这一生的行为风范，也能产生这样的德化力量？那这些圣贤人做得到呢，那我们也要有信心呢、自己真正用心啊也能够做得到。夫子的教诲啊很多，那其中伦常大道五伦八德，这个都是最关键的纲领所在，包含我们昨天讲到的这个五常。五常是仁义礼智信，五常也代表了一个人应该有的德行，应该尽的本分，这个是常道。假如这个五常呢人们没有好好去奉行，那就偏离做人的正道，那会把人做得很不像样，就会很混乱。那我们要关照自己呢有没有在这个做人的常道当中，更重要的要把这个五常呢能够传承下去。面对家庭呢我们要传承给下一代，以至于呢面对社会民主
我们应该也要做出啊表率，因为家庭有家庭的本分，我们身为一个炎黄子孙，也有我们应尽的本分。其实那个本分呢，就是做好的样子，来启发他人。那仁爱的心，在孟子的教诲当中提到，恻隐之心，仁之端也。这个仁爱的心啊，应该是每个人都有的。假如没有仁义礼智这四端呢、啊，那就好像人呐、啊，没有两只手、两只脚一样，已经不完全了。那我们很冷静的来这个思考一下，我们自己呢有没有仁慈的心？那我们有没有教给下一代仁慈的心？那一天听到一个长辈在讲，说有一个小学生回到家里呢，很兴奋的对着他妈妈说：“哇，妈妈，我们家今天发生一件大事。”其实我们在跟孩子沟通的时候，都要能了解他的心情，了解他那一份欢喜快乐的，哦，那跟他沟通起来呢，啊，他分享起来就会觉得啊，妈妈呢很喜欢听我的内心话，啊，妈妈这个跟我常常沟通得很好。假如不能去体会孩子的心情呢，啊，一下子有什么大惊小怪的，啊，可能他那一份喜悦的心啊，都被我们泼了一个冷水。好，所以这个妈妈就对孩子讲，有什么大惊小怪的？那这孩子呢接着又说了，说妈，今天我的同学啊，吃饭的时候不小心呢把他的便当啊，给打翻了，他就没有饭吃了。结果呢我们同学啊好几个人呢，都把自己的饭呢拿一些给他吃，而我是拿最多的。好，诸位长辈朋友，大家听到这里呢，高不高兴啊？高兴哈、哦！哎，这个孩子你看这么有道义，这么有仁爱心哈、哦。结果他的妈妈马上呢把他的头按一下，你这傻孩子，那都是妈妈赚钱给你买的呢，你怎么给别人吃？那这个。这样引导孩子，本来他有一颗仁爱的心啊，可能被我们错误的引导，心量就越来越小，啊，只想到自己。这以前古代教学，都是教啊，吃亏是福，心量要大一点才对，啊，现在这些认知啊，都不是很清晰的，啊，量大应该是福大。有一个法官的女儿啊，他从小教他女儿呢，啊，一定呢要诚实守信，然后呢要勇于承担，要处处啊为人着想。那这女儿呢就记住了这些教诲了，不敢忘记。刚好他女儿后来呢到海外去发展，在美国发展，发展的过程当中啊，他女儿发现了自己有一个错误，啊，让公司啊损失了10万块钱，他就勇敢的承认了，啊，其实很有可能呢，啊，不敢承认之后就赶快辞职跑掉了都有可能。其实好像呢跑掉了是没事的，那个是眼前看起来没事的，哦，当这个公司了解到，哦，是因为我们的过失，我们没有承担又跑掉了，
很可能我们的社会信用啊就会大打折扣。现在往往看到眼前的情况就要去逃避了，其实逃得了一时啊，逃不了一世。所以因为记得父亲叫他要诚实啊，他当下呢就决定呢去给他的老板承认错误，那看该赔的赔啊，或者是该被辞职呢，他也没想那么多了，只想着呢我一些做人的原则。结果后来去给他的老板承认这个过失以后啊，他的老板的表情很惊讶，那突然呢就站起来啊，在自己的办公室啊走了好一阵子啊，绕了几圈。他其实在那里想说，是不是老板呢决定要把他辞掉了哈？但突然呢，老板就从他的口袋啊拿出一支很名贵的笔，然后就说：“来，这支笔送给你。我这一阵子呢，常常在想，这个亚洲的市场啊，到底要派哪一个人去负责？我又不会讲中国话。”结果今天呢，你居然这么小的金额你都承认错误，代表你非常诚信啊，所以我很高兴啊找到你这样的人才，我决定呢让你去这个大陆呢做这个亚洲部分的负责。你看哦，一个诚信啊，人生的福分呢就降临了。当我们起了孝心呢，起了善心啊，很可能就化掉生命的一些劫难哦。我们很多去参加课程的年轻朋友啊，都是因为啊妈妈叫我去的，我怕妈妈失望哦，勉为其难啊来了。但是听话的孩子哦会有福分，几天的课程呢，有几句呢对他人生有启发，他就受益很多了。我还有一个朋友啊，他曾经看师铎奖啊颁奖典礼，看着看着呢突然呢放声大哭。为什么哭呢？他回想说呢，我这一辈子啊十多年在学校里面，怎么就没有遇到一个这么好的老师？哦，哭是因为没遇到像这么品德崇高的老师。然后呢，他自己也染上很多啊社会不好的习气，所以人生呢、也堕落了。虽然看起来是有钱了，所以其实内心啊还是非常的空虚啊，无奈。他那一刻那一些眼泪啊也没有白流，那是一个人啊真正想要学好向上的这一颗诚心。果然呢诚则灵啊，真诚就能感通。过没多久啊，他就在电视上看到呢我的师长释净空老教授呢在电视讲课讲经，他就很专注的看。一开始呢一堂课是一个小时，他很专注哦，可是五分钟以后就开始梦见周公，就一睡呢50分钟都睡掉了。但是他很有毅力哦，从本来5分钟就开始睡，慢慢撑过来10分钟15分钟，撑了几年以后呢，现在可以看50分钟不打瞌睡，其他再小睡一点，所以呢，天下无难事，只怕有心人。因为他那个时候做房地产、做工程呢、做得还不错，然后当下因为他很想学习做人、伦理道德呢，他决定把这些工厂、这些生意通通收掉。自己专注学习，亲朋好友都说你是不是脑袋瓜有问题啊，这么好赚你还不赚
他说不管了，我已经遇到好老师了，这一辈子要好好学习。他这个亲朋好友劝他呢，他也不听了。结果后来啊，过没多久啊，因为他收起来的时候那个房地产很好，结果他开始学习没多久呢，房地产狂跌，他这一些亲戚朋友跟他同行业的人都损失惨重，然后他们就流传说，哦，那个人很会算哦，哦，他知道算得出来可能要跌了哦。其实不是啊，一颗好学的心啊，把他的灾难给化掉了。我们在这个庐江文化教育中心也有一个女士啊，也是常常跟先生啊吵架。什么时情况吵架呢？一些生活的细节都可以吵翻天啊。比方说呢，先生下班回来看到拖鞋没摆好，说啊，你在家里怎么没把拖鞋的整理整理好啊？太太马上说，你没看我这么忙啊，你就把它排好就好了，就吵起来了。吵到最后，先生可能拖鞋一丢哦，都飞了大半地方去了，脾气不好啊，真的是家无宁日。后来因为吵得太厉害了，他的母亲啊常常劝他，你就去中心听听课吧。他心里想，我都40岁的人了，我什么不知道哦，所以人生哦，傲慢会吃大亏哦。俗话讲的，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有时候呢，多多听人家的人生经验呢，也会给自己一些启发。那一天又吵完架，刚好走过教室，他心里想，妈妈都说了，那就进去听听看吧。进去坐下来，其实呢他也没听多少，突然听到一句，各自责天清地明，各相责天翻地覆。从这一句格言，我们感觉到天堂跟地狱在自己的一念之间，能互相反省了，天清地明，都是互相指责了，那可能一件小事都天翻地覆。所以听了呢，他也有所反思，然后呢又听到说要多看对方的优点，多看另外一半的优点，不要只看另外一半的缺点。人真的是需要被提醒。这么一这个提醒呢，他就想到了，哎，我先生其实也只是脾气大一点而已嘛，他其他方面也很好啊。所以这个心念一转呢，现在夫妻的情况好多了，而他们家还变成了我们这个民宿。因为现在到庐江中心啊去学习的人很多啊，我们也招待不完，住不下。当地很多的证明啊，哎，他们家都变成了临时可以呢提供给这些来学习的同胞们啊很方便的民宿。哎，他们家也变民宿了啊，也煮一些素食啊，哎，给这些来的朋友们吃啊，也做起生意来啊，顺便还给他们讲讲课啊，想当年我夫妻是怎样怎样啊，现在是怎样怎样。所以那时候呢，这个师长的理念呢，不只是我们中心的老师要会讲《弟子规》，更重要的呢是整个证明啊，他们学了以后，他们也能表演《弟子规》啊，也能讲《弟子规》啊。这个时候呢，整个环境的给人的潜移默化的力量啊，就非常大了。好，所以我们要多听父母，多听老师，多听善人的话，我们人生就多福分了，少灾难。那刚刚提到这个女孩啊，她承认了自己让公司损失10万呢，结果公司反而
觉得他值得信任。后来呢，把他派来负责啊，他回到自己的家，他都是住自己家里，尽力的呢，可去陪父母。啊，依照公司来讲呢，都是让他可以去住很高级的旅店呢，他都把他省下来，不愿意乱花钱。好，所以我们这个仁爱的心啊，要从小呢教给孩子，啊，道义的心啊，也是要从小教给孩子。那孩子呢，懂得去爱护他的同学，啊，这个是好事情，我们不应该啊否定他才对。有一个这个3岁的孩子，一个女孩啊，那一天她的爷爷拿着人家送她的一只羊，还有一只活鱼，那只活鱼还挺大的。结果回来以后啊，因为那个羊一只很大，这个爷爷呢拿起刀啊，就要把它分一段一段。这个3岁的女孩呢，站在旁边呢，给爷爷说：“爷爷，他会痛啊。”哦，我们可以感觉到哦，你看一个这么小的孩子，那个仁爱的心啊，是他本有的。甚至于没有生命的那些布偶啊，他们都会疼惜，都不忍心啊，伤害破坏。结果看到大人在那里要切那只羊呢，他就觉得，哎呦，他一定很痛。我们回想，曾经也看过一个情景啊，几个小孩啊，可能走在一起，啊，突然前面那个人不小心啊，扑通就跌下去了，哇，跌得很重，啊，声音很响。结果那个跌下去的人呢，啊，都还没哭，后面的那个小朋友就哇就哭起来了。为什么？孩子能感受别人的心情啊，别人的这个不舒服啊，所以马上呢觉得啊他一定很痛啊，自己就流下泪来了。啊，这个时候旁边的大人看到了呢，应该是赶快上去，哇，来，我们一起赶快把这个小朋友扶起来啊，赶快帮他擦擦药，这样才对啊。假如旁边的大人呢马上说，儿子啊，是他跌倒，是他痛，不是你痛，别哭。哦，你看他本来都能有感受别人的心哦，哇，最后呢被我们引导成为呢只重视自己啊，不重视别人，心量反而这个越来越小了。哦，所以范仲淹先生他的家族为什么这么兴旺，他的心量呢是为天下人着想啊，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他去世以后，人家问他的儿子范纯仁说，你对你父亲的教诲啊影响最大的是什么？范纯仁就讲，就是这一句话。而且呢那个仁慈心啊做到是言内宽外，对自己的比较亲的家人比较严格，对待他人反而很宽厚仁慈。啊，我们一看，哎呦，对自己人严格，对别人宽厚，那不是很吃亏吗？啊，其实这个都是比较私情、私心、格局不当。像范公有4个儿子啊，4个儿子呢，只有1-2套啊完整的衣服啊，谁出门呢，啊？谁穿呢，啊？这么穷哎。可是他也是当官啊，收入并不少啊，大部分都拿去啊去救济他的邻里乡党啊。而我们从范公一生啊再往前追溯，其实范公在2-3岁的时候啊，
他的父亲去世了，他的家族啊不愿意呢照顾他母亲跟他呢，等于是孤儿寡母啊被他的家族给抛弃了。哇，你看，假如我们是这一位母亲呢、啊，我们的心里啊作何感受？哦，很可能非常埋怨这个家族啊，从此一刀两断不管他了，啊，甚至于还把这个怨气呢又传给了孩子。假如是这样子呢，那范公就出不来了，甚至于范氏这个一千多年的家道的兴盛呢就不存在了。所以诸位长辈朋友，一个妈妈的度量重不重要？一个妈妈的修养重不重要？哇，那直接影响一个家族的兴衰。所以为什么说天下的安危啊，家族的安危，女人家操之一大半啊，女子的心境修养直接影响后代子孙。所以整个范氏家族的兴盛，很重要的关键是范公母亲的修养，不只对家族啊没有埋怨啊，给范公的教育是以后你发达以后一定要照顾家族里面最可怜的人。你看转 这种人生的挫折啊为人生的动力，人生的使命感啊，这么一转呢啊，整个家族的命运都不一样。所以范公看到自己这些宗族的人很困难的，都是先帮助他们。哎，那我们冷静的来看看，孩子那么这么小，他都能感觉到父母那一份对人的存心。假如父母对人是那颗仁慈的心啊，小孩子的心很清澈啊，会很感动的啊。我们自己就回想小的时候，常常啊要开学了，要缴学费了，有一些亲戚啊家里比较困难，这个啊比方说是我母亲那一边的晚辈啊有困难了，这个时候呢不等我母亲开口了，我父亲会主动的去帮助啊，这个呢等我母亲看到这个先生这样体恤自己这边的家族啊，内心一定会很感动，而且不只是我母亲会很欢喜啊，啊，甚至于是我的外公、我的外婆、啊、都会觉得很欣慰的。你看，女婿叫做什么？半子。哎呦，要当就当全子，不要当半子了。要演就给他演彻底一点，是吧？而且呢，一个女婿呢，比孩子还要孝顺呢、啊。会让他的孩子生惭愧心，哎，好。而在我们的印象当中呢，父亲从来没有说：“儿子啊，你看哦，他们有困难哦，爸爸现在要拿钱去帮助他们哦。”没听过这种话，没完全没有印象说啊，父亲要做这些好事的时候还要在我们面前讲一遍，都没有。但是印象很深的是，我们都可以感觉得到呢，父亲把这个钱拿出去就没想要拿回来。你看父亲跟我们都没有言语的沟通哦，但是为什么我们都可以感觉到父亲这个处事的态度？所以其实啊，最亲的亲人呢、啊、心与心呢、啊、时时都在交流的，都在互相感应的。当范公他的心境对人这么样的仁慈，他的孩子看得佩服，看得感动。所以这个宽外呢传给孩子的就是仁慈心啊，量大的人呢、啊、福一定会大。刚好
之前我们有办一些好婆婆好媳妇的表扬，结果很多的好婆婆啊，我们访问到他们怎么去经营家庭的和乐、有一点呢记忆特别深，他们也是言内宽外啊，骂自己的儿子，骂自己的女儿，但是呢很体恤啊媳妇，媳妇还没娶进门呢，交代他的这个孩子啊，就是呢这个媳妇的小姑啊小叔啊告诉他们啊，你看你大嫂嫁过来呢，等于是到了一个新的环境啊，那个心情啊一定特别紧张啊，你们一定要特别爱护她啊，不可以欺负她。其实你看婆婆啊也曾经是人家的媳妇啊，推己及人，其实人与人啊只要能互相体恤啊，真的那个一下子就变得很亲密啦，一下子就变得能互相体恤互相关怀。而婆婆的这一份体恤的心啊，媳妇都能够感觉得到，所以一进门呢、感受到那个气氛啊，都对他们对他这么照顾，那很快的就融进这个家庭里面。那媳妇越快融进这个家，那这个家就越快兴旺起来。所以这个都是通达人情事理啊。你比方说一个企业新进的员工，那我们当然也要多宽容多体恤他啊。假如新进的员工啊，我们这些老的员工呢自己围成一团，理都不理他们，那这个人和一定都会失掉。但往往啊，人很难不犯这样的过错，都是哇自己家里人好得不得了呢，那其他的人都被冷落了，被忽略了，这样就不妥。记得有一个朋友啊，他到日本去留学，刚到一个新的国度啊，其实他也是忐忑不安。那因为他们去念博士，去念硕士博士都是啊是半工半读。那他去面试到了呢一家新的公司啊，结果一进去啊，给他排的那个座位就是他最希望的座位，当下他就很感动呢。好，诸位长辈朋友，假如一个新进的员工啊，你会把他的位置排在哪里？假如就把他排在门口，离这个董事长办公室最远，你看他坐在那里舒不舒服？哇，你看跟这个公司好遥远啊，排在最外面的位置，他一定不舒服嘛。就把他排在董事长旁边好不好？哇，他每天就在那里冷汗直流了，就很严肃了，都是领导啊，他压力大。所以这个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啊，设身处地的，这个都是传统文化的哦，不然圣贤的教诲在哪里用啊？光是排位置都是学问的，都能设身处地，就跟他排在呢正中间的位置左右，刚好就是离这些主管的办公室跟门口中间的位置啊，让他觉得比较没有压力，也没有被冷淡。甚至于啊，他这些日本的同事跟他讲话都很有学问哦，他们也不会过来哦，哇一下子跟他聊很多，因为他们了解到呢，一个留学生啊刚去的时候啊，这个日本话还讲得不熟练，好一下子呢啊要跟他谈个20分钟、30分钟，他越聊压力越大，所以没有长篇大论跟他谈，往往都是要去吃饭了，闲聊几句，一起去吃吧，那聊就聊那10来分钟啊，
啊，聊一聊呢，这个日本的朋友还会说，哇，你的日语讲得真好，好让他有信心。哦，慢慢的，你看，这个公司里面对他的善意啊，他就很能够感觉得到。而且呢，分配给他的工作，都考虑到他目前的能力状况。所以为什么日本很多公司都是几十年、上百年呢？那个也不是没有原因的。天时不如地利呀！啊，你做生意可以凭一时的天时，凭一时的地利，但是要能长久啊，最重要的地利不如人和。而这个人和呢，都是在设身处地、体恤他人当中，很自然的能够建立起来。考量到他的能力状况呢，分配给他，他都能做得好。哎，慢慢的，哎，他接工作都觉得啊，我也做得不差，信心起来了，再慢慢增加工作量给他。哎，可是我们回想，假如我们自己当领导，或者是我们是旧的员工，刚好有一个新的员工进来了，我们会怎么做啊？所有的活全部丢给他干。这个时候呢，新进来的人一定会觉得很没人情味，然后呢，他会想，没关系了，算我衰了，刚进来了。好，请问他以后混久了，又有新的人进来，他会怎么看？又把那个工作通通压在那个人身上，那这个公司没有人和了。所以这个言内啊，宽外啊，很有道理啊。我们刚好呢，这一段时间呢，都在持续跟山东庆云呢，有一些交流。好，因为明年呢，我们打算在那里办一个庆云书院。所以跟这些领导呢，常常交流一些理念啊，他们接受度也很快。好，因为呢。这个山东的同胞们都说呢，我们山东的特产啊，叫出圣贤人。啊，那没办法啊，几个圣人都是山东人啊。那他们其中就讲到了，说呢，这个外面的其他地方的人呢，来到我们庆云呢的时候呢，我们都把他当上宾一样。拉着客人呢，回家当客带，就把让他们坐在炕头呢招呼他们，就非常好客，甚至于呢，可能外地的人呢跟本地的人发生一些冲突的时候，当地的执法人员呢都会比较严格自己的人，反而宽厚呢外地来的人。这个时候人家就会觉得哎，比较有人情味啊，比较设身处地啊，反而这样子会吸引更多的人啊来这里定居啊，来这里发展。所以刚刚我们提到范公这么爱护他的宗族，其实并没有吃亏啊，反而这个仁爱传家都没有中断下来。所以这是我们讲到了仁慈的心呢，是做人很重要的态度。而我之前呢看了一个报道啊，也是挺让人忧心的。有一个记者呢到了幼儿园去，然后记者就问这些孩子。今天你们在上学的路上遇到一只小猫啊，被雨淋湿了，然后在那里颤抖啊，奄奄一息，很难受的样子，你们会怎么做？结果幼儿园一半以上的孩子的答案是杀了他。
不只是讲杀了他，而且还把具体的方法说出来，啊，有的说用电电死他。哎，现在哦，小孩都被电脑、被电视给教坏了。那个电脑游戏很多都是暴力杀人的，他觉得好玩呢。你看那个人被电的跳起来了，然后掉下来，变成小孩在那里哈哈笑啊。所以现在很多小孩子伤害人很严重的，他还搞不清楚状况啊，都活在那个虚拟的状况啊，这个是值得我们很冷静的。真的，道高一尺啊，魔高一丈啊，这些暴力色情啊，这个都是人很容易染上的习气啊。那个习气染上了，就好像一滴墨汁啊滴到了清水里面啊，要再想把这个墨汁从这个清水清出来，那要花好几倍的时间才行。所以为什么谨慎很重要，防微杜渐。仁爱的心没起来了，自私自利的心起来了，残暴的心容易起来。所以我们要很冷静哦，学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我们不能说啊，这个仁义礼智信哦，长大再教他了，那来不及了。他的心性很可能都学到不对的这个方向去了。还有另外一个问题，是你的同学感冒了很冷，你愿不愿意把夹克哦借给他穿？小孩子的回答是：我妈妈会骂我。还有的回答是：不行啊，会被传染。哦，从这些回答我们就感觉到，整个教育啊，都让孩子的心啊，不是去体恤别人，而是通通以自我为中心，就生怕自己吃了亏。所以这样的心境啊，那真的在人群当中很难得到大众的爱护啊。看起来好像我们很疼孩子呢，处处替他着想，事实上呢，爱之不以道，是所以害之也。中华民族啊，这个延续了5000年不衰，这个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一个民族。而这个民族啊，它有很大的一个特色啊，他重视孝道，重视师道，重视啊因果教育啊，人就不敢啊这个胆大妄为啊，肆无忌惮。还包含呢，我们这个民族啊重视历史，而在我们的历史当中啊，有非常独特的这种忠义精神在其中。而读历史啊，也能让人呢、啊、见往知来，见微知著。哦，那个智慧啊，敏感度就高。我们很冷静的来思考，今天假如我们人生在做一些判断决定的时候，都是以我们这30年、40年的经验，那很难不判断错了。你看，很多中年人都说，假如人生让我重来一次，我一定不会做错那些事。那这一句话的关键是，请问人生能不能重来一次？那不等于废话吗？是吧？而假如我们愿意把这4000-5000年的智慧经验把它能吸收起来，那我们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啊，自然判断就不会错误了，啊，能够看得更远。但我们这个几十年呢、啊，确实这个历史啊、文化的学习啊，学得太少了。我记得那个时候读书的时候，读到一段话说。读陈情表不哭者不孝，读出师表不哭者不忠，
读祭十二郎文，不哭者不涕。大家有没有读过这一段话？有哦。哎，你们哭了没有？哇，我一看到这一段哦，不是想说为什么会哭，为什么会感人，说哇，这一句会考试，要把它背起来。哇，完蛋了，所有这些道德学问拿来考试用，不是拿来修养自己用的。当下呢，圣贤人是圣贤人，我的生活是我的生活，那不可能开智慧的啊。我们看到这个陈情表啊，晋朝的时候这个李密啊，他是个孝子啊，你看那时候写的那一句，他小时候啊就无父无母啦，都是他的老奶奶把他拉拔长大的，臣无祖母啊，无以至今日啊。你看那个都是至孝的言语啊，我这一生没有祖母就没有我啦，我不能抛弃我的祖母啊。祖母无臣，无以安余年啊，我的祖母假如没有我了，他的晚年就不可能会幸福了。皇帝啊，希望呢你就让我尽这一份孝心吧。哎，这个晋朝啊，那个时候的皇帝呢，看到这篇文章很感动呢，准了他，不止准了他呢，还派了两个这个仆人呢，去照顾他的祖母。这个皇帝有智慧啊，一个朝代能不能安定呢，跟孝道的弘扬有关系。他看到一个这么孝顺的忠臣，赶快表扬他，赶快肯定他，而且还成就他。晋朝在八德故事里面呢，孝子也出得很多，上行下效，所以晋朝出了好几个，还有很多的是汉朝。当然，因为汉文帝亲有疾，药先尝，昼夜侍啊，不离床。诸位长辈朋友，我们古圣先贤的教诲不是拿来消遣的，不是说你看我每个月还去听弟子规的演讲，我还觉得我没有随波逐流，我还比别人高尚，不是这样的。好，因为学问要成就啊，就好像钻木取火啊，这个火出来了，智慧就起来了。可是钻木取火呢，有没有说钻的五分钟啊，休息一分钟再说？那一分钟一休息哦，那从头再来了。所以这个《弟子规》要每天读啊，早上读一遍提醒自己啊，晚上读一遍呢、反省自己。要宽为限，紧用功。功夫到，智色通。所以真的哦，假如我们不够积极、不够勇猛精进哦，有时候烦恼扶不住哦。所以虽然呢，也接上了这些古圣先贤的缘分，但有时候也很难提升。所以这个是我们要警觉的地方。当我们很用功了，慢慢的把自己的坏习惯呢调伏住了，哇，那人生的好日子就来了。从此就不做那坏习性的奴隶了，所以要咬紧牙关突破。所以汉文帝呢，他亲尝汤药，服侍他的母亲呢3年呢，这么细心，整个汉朝孝道就复兴起来了。这个是陈情表。后来我真的去念了，滴了两滴，还有一点点感动了。假如这一个感动嘛，就在念中学的时候就感动了，那我的命运早就变了，是吧？现在就不是这样了。真的呢，你看我们整个成长过程，假如那个孝心早启发了，那个忠心早启发了，那个爱心早启发了，
人生的价值从此就开始发光了。结果那一些精神通通拿去考试的都是黑暗的。你看我们读出师表，不哭者不忠，真的啊，读到孔明的内心啊，真的为之动容。好，你看读到那一段，成本不一啊，躬耕于南阳，苟全性命于乱世啊，不求问答于诸侯啊，我这一生没想说要去飞黄腾达，在乱世当中能安身立命就不错了，但是这个我的君上啊，不以臣卑鄙啊，我那些词句哦，都让人很感动。你看孔明是很有学问的人呢，但是那么谦卑，他说不以臣卑鄙啊，那个就是觉得自己还是很差的，委自枉屈。好，这一段呢待会再讲，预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谢谢大家。Thank you.